即时，湖北夫妻长期喝大桶水，3年后双双查出肝癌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肝癌是一种起源于肝脏的恶性肿瘤，其发病率在我国较高，是死亡率仅次于胃癌、食道癌的第3大常见恶性肿瘤。由于肝癌早期症状不明显，许多患者在发现时已处于中晚期，导致总体治愈率偏低。然而，早期肝癌的治愈率相对较高，通过根治性手术切除，部分患者可达到80%以上的治愈率。早期发现、早期诊断、早期治疗是提高肝癌治愈率的关键。刘佳和李杰亮是来自湖北的一对普通夫妇，李杰亮是一名出租车司机，而刘佳是在一家超市当收银员。由于二人居住的地方是老小区，经过这么多年的摧残，很多水管也都老化了。刘佳担心老旧的水管水里会有一些杂质影响身体的健康。3年前他们就在喝桶装水了，这种打开就可以直接喝，还能送货上门，价格又实惠的水，二人都认为既方便又健康。直到2019年10月，刘佳最近这几天上班时，右上腹总时不时的会传来持续性的钝痛，同时还伴随着一阵一阵的恶心感，尤其是在吃饭以后更加明显。食欲也有所减退，看见油腻的东西就犯恶心。因为吃不下饭，他最近体重也下降了不少。起初刘佳也只以为是吃坏了东西引起的肠胃不适，于是就自己去药店买了调理肠胃的胃药。吃了几天药后，虽然还是有偶尔的腹痛，但恶心呕吐的感觉却减轻了不少，这让刘佳心里也松了一口气，以为是虚惊一场，便没有将此事放在心上。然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原本得到缓解的恶心感又重新涌上心头，皮肤也变得比以前黄了不少，腹部的疼痛也从偶尔发作变成了持续的发作，就连他晚上睡觉时，有时候都会被疼醒。这种疼痛主要集中于右上腹，有时候甚至会放射到右边的肩膀和背部，让他感觉整个上半身都被束缚在一种难以名状的痛苦之中，已经严重的影响到了他的生活和睡眠。2019年12月8日，刘佳在睡梦中被一阵尿意憋醒，于是他起初就去了厕所，紧接着厕所便传来了他尖叫的声音。床上熟睡的李杰亮也立刻被吓醒了，连忙去厕所查看情况，却发现刘佳手指着茅坑停的颤抖。他顺着手指的方向一看，也被吓了一跳。只见刘佳拉出来的尿和浓茶一样，这完全不是正常人的尿。夫妻二人连忙就一同去了医院，想检查看看这到底是怎么回事。然而结果却让二人都彻底崩溃了。腹部超声显示，肝脏右叶可见1低回声结节，大小约3.5厘米 x 2.8厘米，边界上清晰，内部回声不均匀，未见明显血流信号进入结节甲胎蛋白 AFP 200 nmol。医生在根据刘佳身体出现的症状判断，刘佳是患肝癌了。为了进一步确诊，刘佳在医生的建议下进行了肝穿刺活检，病理诊断为肝脏右叶干细胞癌，中分化，未见明确脉管内癌栓及神经侵犯。肝癌作为一种严重的恶性肿瘤，其早期症状往往较为隐匿，不易被察觉。随着病情的发展，患者可能会出现上腹部隐痛或不适感，这种疼痛可能逐渐加重并呈持续性。同时，肝癌还可能导致肝功能受损，进而引发食欲减退、体重下降、乏力以及黄疸等症状。黄疸表现为皮肤及巩膜黄染，伴随尿液颜色加深，大便颜色变浅。部分患者还可能出现发热、恶心、呕吐等全身性症状。刘佳显然一时之间无法接受这个结果，当即就坐在地上崩溃大哭了起来。医院的走廊全是她凄厉的哭声。丈夫见状一时之间也不知该如何安慰，只能在一旁轻轻拍着她的背让她发泄。终于，刘佳哭累了，情绪也渐渐稳定了，李杰亮也一把抱住了她，让她积极治疗，他会一直陪她度过难关的。医生也表示，目前癌细胞还并没有发现转移的迹象，只要尽早手术治疗，5年生存率还是很高的。没多久，刘佳就在丈夫的陪同下做了肝切除术，手术很顺利，术后医生也为她安排了化疗，防止癌细胞复发。化疗的副作用也把刘佳折磨得不成人样，每天呕吐，吃不下东西，频繁的呕吐让胃酸把她嗓子都腐蚀的声音嘶哑。
头发也开始大把大把的掉，每次看到掉落的头发，刘佳就忍不住流下泪来。但好在化疗没多久就结束了，医生也表示愈后都很好，再调理几天就可以出院了。这段时间李杰亮为他忙前忙后的也瘦了一大圈，刘佳也都看在眼里，很是心疼。患难见真情，他也觉得这辈子自己果然没嫁错人，就是死了也值得了。后面的几天，李杰亮也是每天都会来陪刘佳，然而在一天聊天时，刘佳却盯着李杰亮的眼睛皱起了眉头，他疑惑地问出了心里的想法：老公，你的眼睛怎么变黄了？李杰亮一听，顿时就翻出了镜子查看起来，发现自己的眼白果然变黄了。刘佳心下一惊，立马拉着李杰亮去了医生办公室，让医生看了看。医生一看，立即心里就有了不好的想法，于是立即就给李杰亮做了一个体格检查。触诊时，果然在他右上腹肝区摸到了一个肿块。医生建议李杰亮也马上去做一个腹部彩超，因为眼球发黄是肝出现了异常而造成的黄疸现象，而且他刚刚还在李杰亮腹部也摸到了肿块。医生高度怀疑李杰亮也是患了肝癌。李杰亮很快就听医生的安排去做了检查，果然不出所料，结果显示他肝右叶可见一滴回声结节，大小约为 1.5 厘米 x 1.2 厘米，初步诊断为肝癌。听到结果的那一刻，刘佳和李杰亮顿时都如遭雷劈。李杰亮不可置信的死死盯着检查的，想看出是不是弄错了。对于二人同时患上肝癌，医生也十分震惊。癌症并不能传染，难道二人就真的有那么巧合吗？为了搞清楚原因，医生更详细的询问了夫妻二人的生活习惯。一问，果然都有在喝大桶水。医生既遗憾又无奈的叹了一口气，说道：其实癌症并不会无缘无故的出现，很多和你们一样长期喝大桶水的家庭接二连三的患上肝癌。但其实错误并不在大桶水本身，而是因为你们在喝水时做错了2件事，才给了癌症可乘之机啊！那些喝大桶水的家庭一定要记住了，如果你们再这样去喝大桶水，不管手术多少次，癌症同样还会再次找上你们。刘家夫妇在饮水时并没有关注到水的存放时间，有时候李杰亮在外工作，今天都喝不到家里几口水。刘家上班也有水喝，回家后他们又经常喝不了几口水，自然而然的一桶水，二人有时候都要喝1-2个月才喝完。虽然水是放在密闭的饮水机里，接触不到外界的细菌，但长时间存放仍会导致水质的变化。饮水机内部并非完全无菌环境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细菌、霉菌等微生物可能在水桶内壁、出水口或管道内滋生。这些微生物在适宜的温度和湿度条件下会迅速繁殖，并可能释放出对人体有害的毒素。长期饮用这样的水，无疑会增加肝脏的解毒负担，对肝细胞造成慢性损伤。其二，刘家和丈夫都没有清洗饮水机的习惯，一般只有过年大扫除时才会清洗，而湿润的环境本就容易滋生细菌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饮水机的内部也会逐渐形成细菌、霉菌等微生物，这些微生物藏在饮水机的内部，和水管接缝处迅速繁殖，再通过水流的循环作用进入到水中。此外，饮水机内部的滤芯如果长时间不更换，也会失去过滤的效果，无法有效阻挡水中的微小颗粒、重金属离子及有机污染物等。这些有害物质随水流进入体内，长期以往就会加重肝脏的负担，从而提高了患癌的风险。所以，在生活中，对于饮水的卫生安全，我们也要引起重视。这些我们忽略掉的小细节，说不定哪天就会成为伤害我们的利刃。